到了学校，盼着放假，盼着过年，然而盼到一个最大的谎言。每当过年，收了压岁钱，哼，你总是激动的笑开颜，拿钱去买玩具，其乐无边；拿钱去买零食，日夜期盼拿钱买礼物送给女同学，让她开心。我的心愿，这个时候父母会说：“来，我帮你保管压岁钱，等你长大再给你。”等你长大脱离童年，就再也看不见这笔存款。善意的谎言得到依靠，善意的谎言一生平安，善意的谎言迷途知返，父母的谎言传为美谈，父母的谎言重于泰山，父母的谎言在所难免。谎言或许金玉良言，谎言或许恩重如山，谎言或许直达彼岸，的谎言或许天方夜谭，父母的谎言万古不变，永记心间。当一天咱慢慢成长，过了童年，会看懂父母说过更温馨的谎言。在儿时啊，父母让你多吃口饭，他编造出我不饿，善意的欺骗；父母让你多喝口水，他编造出我不渴，让你多喝一点。儿时为哄你入睡，他编造出我不困，看你入眠。儿时冬季披上自己的寒衣，又编造出我不冷，让你温暖。直到成长，却流失了时间。时光辗转，人到中年，或许为了事业背井离乡，或许为了爱情相隔远方。父母虽然生活简单，即使吃着粗茶淡饭，即使受尽苦辣辛酸，即使穿着但一挡寒，即使生活平淡特别孤单，他们都会说呀，我很好，别惦记，不缺钱，好好工作，别担心我这边。你们生活的越好呀，爸妈才能更心安。这些善意的谎言，这些善意的欺骗，他们却想儿女常伴身边。寂寞时妈妈总会翻着你的照片，孤单时爸爸站在门前盼儿回还。直到清晨日出东海，直到夜晚月入高山，直到时间匆匆流走，直到时光淡淡消散。时光辗转，父母白发苍苍变成老年，躺在了病床上啊，不能动弹，满脸皱纹堆在眼边。即使受尽病痛心酸，即使受尽苦楚磨难，父母都会强颜欢笑，怕你惦记，强睁笑脸，眼含的泪花微笑开颜。儿啊，妈这病没事儿，甭给妈钱了，饿了吧，冰箱有妈给你包的饺子，别给妈钱呀，你给的妈钱啊，妈帮你存着呢，包括这些年你的压岁钱。儿啊，你甭哭啊，妈这病可没事儿。这一句善意的谎言呢，听完以后痛感心酸，脑海过往他们说过所有谎言，所有欺骗，像一幅美丽的画卷浮在面前。从垃圾桶里把你捡，大灰狼把你叼进高山，玩火尿炕好新鲜，吃鱼子不识数，你过来保证不打你，结果把你打得狼狈不堪。这不是药，小糖豆一点都不苦，特别甜。这一次你会说，小糖豆真的很甜。善意的谎言，真情的恩典，善意谎言流传千古，善意的谎言万古不变，善意的谎言人间冷暖，善意的谎言离合悲欢。